巧虎，巧虎，嗨，妮妮姐姐，嗨，小朋友好，我是妮妮姐姐。啊呜啊呜，米饼真好吃。巧虎，吃完东西要记得刷牙哦。好，先张开嘴巴说一，刷刷刷。再张大嘴巴说啊，刷刷刷。巧虎学会了吗？嗯，我会了。哇，走，我们一起去刷牙喽。巧虎，吃完东西要刷牙，刷牙前先把嘴巴张得大大的啊。妈妈也会哦。啊，这次换巧虎张大嘴巴咯。我会啊，张大嘴巴来刷牙咯。来，妈妈帮你刷牙。好啊，刷刷刷。哇，牙齿刷得真干净。巧虎好棒。哇，是小狗和小动物们，大家一起来刷牙吧。好，巧虎喜欢刷牙，小狗也喜欢刷牙，我们都喜欢刷牙。一，刷刷刷啊，刷刷刷，刷牙真开心，牙齿亮晶晶。的时候记得跟大人说哟。真好玩，飞好高。咪咪，巧虎来吃水果喽。巧虎你怎么了？妈妈，我想要尿尿。哇，巧虎好棒，会主动告诉妈妈想要尿尿。咔咔咔，马桶宝宝，扣扣扣，马桶宝宝，我来找你了。巧虎你好，你要来尿尿吗？对呀，我会自己告诉妈妈我要尿尿哦。巧虎好棒哦。妈妈，我尿尿了。巧虎好棒，会坐马桶尿尿了。冲马桶，洗洗手，巧虎会自己上厕所了，真棒。啊姆啊姆，香蕉真好吃。姐姐，我吃完了。巧虎，吃完的香蕉皮要丢掉哦。姐姐，我来丢香蕉皮。好。姐姐，我丢好了。巧虎真棒，长大喽。今天天气真好，巧虎爸爸在院子里浇花。咕噜咕噜，花朵在喝水。哇，我要试试看。好啊。咕噜咕噜，花朵在喝水。
巧虎妈妈正在整理家里。巧虎，请帮忙把桌上的香蕉皮丢进垃圾桶。好。谢谢巧虎。巧虎，换衣服咯，等一下要去超市哦。妈妈，我要试试看自己穿。好，巧虎加油。一只手穿过洞洞，另一只手穿过洞洞。耶，穿好了。哇，巧虎好厉害。现在穿裤子吧。脚伸进裤子洞洞，往上拉，穿好啦！巧虎长大了，会自己穿衣服和裤子了。巧虎妈妈在超市买了好多东西，快拿不动了，怎么办呢？妈妈，我要试试看，我来拿。谢谢巧虎，巧虎会帮忙了。小羊弟弟也会帮忙拿东西，好棒！回到家里，巧虎想吃水果。妈妈，我要试试看自己剥皮。好啊。耶，橘子剥好了。太棒了。巧虎还会试试看自己做很多事情哦。巧虎自己吃饭，巧虎自己玩玩具。巧虎长大了。巧虎真棒。试试看。